张小静，结十年西域兵，九年不良帅，狠辣毒绝，杀人无算，方称五尊阎罗。如何防范他逃脱逆反？没办法。 天宝二年九月初，狼卫首领及其部下悉数在西域失去踪迹，恐有大变。我要你办的事，办成了可活，办不成，在死牢里安享一日三餐的机会都没有。除去了户都，江长安，我办事儿不讲规矩。 你在干什么？来，watch people making choices。再如果没有任何线索，哪个王八蛋也救不了长安。张、啊啊、小你是明人，千万别选错。你了，我的确不能免你死罪。李今日只想保长安，证明给我看，你骗我。 今日之事，也不再是捉一个狼狈这么简单。我要走，也拦不住我。这世界很酷。